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天要来玩一颗果实。那这颗果实呢，就是我们的重力果实。然后今天我们还要玩一把剑，就是我们的重力拐杖。哇，这重力果实的眼睛是一个齿轮呢。它这个配色很像那个机器人种族。那我们就先去换统计术吧，先把它换成点果实。不然我现在是点剑的，先换成点果实的，等下比较好看伤害。OK，这样点就没有问题了。那我们就先吃下这颗果实吧，吃下去。相当的难吃啊，像颗石头。你们不会以为我要示范接技了吧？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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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先来简单的介绍一下这颗重力果实的技能吧。先看一下它的第一招重力推，2800的伤害，快要2900，在空中放放看。哦，一样是2800，空中也是可以使用的。看一下这个距离。这个距离就打不到了。那看一下 AK 十招，重力外观。哦，这招很像天使的 B 式技能呢。然后5000的伤害，感觉是可以把别人震在那里，把别人震慑住。而且它这特效外观会慢慢扩散，大概5300的伤害吧。在空中放放看，不知道空中能不能震到它，看起来是不行。那这招仅限于地面。那我们看一下西招，4200的伤害，流星坑，在空中放放看，看能不能在空中释放。看起来是可以啊，4200的伤害，伤害还是蛮不错的。这个距离打得到吗？打得到。这个距离应该打不到吧？这个人超远欸，而且超小一个。试试看吧。哦，打不到。不过这要攻击距离算是蛮远的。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他的大招流星雨，哦，就是召唤很多个陨石砸下来，7000的伤害，还行吧，中规中矩，伤害也不是特别高，真不愧是最猛的红果，而且它 CD 蛮久的。那我们再看一次这个大招吧，在空中释放，这次伤害好像没打满，只打到了5000多的伤害。然后我发现这个大招好像就是可以根据你那个滑鼠去移动。那我们再来看它的 F 招吧，巨石飞行。这招好像在空中是不能使用的，一定要站在地上才可以开始起飞。然后飞的速度不是很快啊，非常的慢悠悠。它好像会根据你脚下踩什么，然后它的踩的东西就是那个物品，变成岩石了。从岩石上面飞，就脚底下踩的就是岩石。如果在沙子上面开始飞的话，脚下踩的就是沙子，那还蛮好玩的。欸，这里有一朵花欸，如果我踩在花上面会怎样？欸，我去那个蘑菇好了，试试看这个蘑菇。我脚下踩的会不会变成蘑菇？我靠，真的是蘑菇欸！我脚下踩的真的变蘑菇了。我去这小黄花看看，从这里开始飞，看一下脚下踩的是不是花。完了，变石头了，看起来是不太行。我这里还有一朵红花，我去红花上面试试看。不会，我脚下踩的变成花吧？哦，
没有，还是一样是石头。看起来他没有做的那么智能哦。那接下来我们来介绍一下他的这个武器，就是重力拐杖。右下角叫做巨大罐头。那我们看一下他的技能吧。不过我的伤害应该很低，因为我现在没点剑。这个利招，我怎么看不太懂啊？他刚刚是做了什么事情吗？哦，这个利招好像是可以把别人吸过来，有吧？有看到吧？可以把别人吸过来。那我们再看 X 招。哦，把别人甩上去再丢下来，应该是这样吧？我应该没看错吧？可以控制别人啊，把别人甩上天再丢下来，还蛮帅的、欸。再看一次，哇，这个特效很帅、欸。如果我点剑的话，这个伤害应该还不错。但是我现在示范重力果实，所以我没有点能力值在剑上面。不过这招技能真的是蛮帅的、欸。那我们现在来单挑这个使用重力果实的这个 BOSS 藤虎，然后他也拿着重力拐杖。如果说你要获得重力拐杖，就要打这个 BOSS， 就会有几率掉。哇，这里有个诅咒宝箱哎、欸，顺便打一下。他们都是骨头啊，加减转，加减转。OK。搞定，那就来打这个藤虎，他也拿着重力拐杖，那我就直接灌他一套吧。会不会灌他一套他就直接死了、啊？毕竟我们等级差那么多，看起来应该是不会啊，因为我现在没点剑，伤害也不是很高。哦，我怎么觉得他的陨石比我还猛啊？他的陨石范围超大。真不愧是藤虎本尊，我跟我一起使用重力推，吃我这招重力外观，把你震在这里。哦，他又召唤陨石，不是啊，他这个陨石我感觉比我的大招还猛了，范围超大。用这个巨大罐头重力拐杖把它甩上天，最后一招流星雨，去死吧。 OK， 搞定。那我们就来示范接技给大家看吧，示范这个重力果实的，这就是重力果实的接技，然后等一下再示范重力拐杖的，然后这个是配雷爪的。 OK， 接不完了，没接完他就死了，再接一次。然后接这个重力果实的时候，它这个 AK 是要长按，这样子伤害可以打比较高。但是这个假人我接不完啊，接到快没有他就死了。那这一套是搭配神能拳的，神能拳配重力果实。哇，我这个 AK 招好像按得太快了，应该长按久一点，让伤害能打比较高。再接一次，就是这招可以按久一点，把它震在原地久一点，然后再接神能拳三连。OK， 搞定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示范重力拐杖加血拳的连招，非常好接啊，没什么困难的。再接一次，不过这个伤害可能不太准，因为我现在没点剑，所以伤害看起来可能会比较低一点。然后这个是雷爪配重力拐杖的，就往下打，伤害也是不错，主要还是因为我没点剑，所以看起来伤害不是很高。OK， 那我们今天重力果实跟重力拐杖就玩到这里了。有机会的话，我应该会拿这个重力拐杖去 PVP 看看，因为这把武器确实感觉这个版本好像真的还蛮强的，
那我们这期就玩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